我们的 Four Star Hotel 没有 microwave， 所以我们要烘我们的披萨。Good morning, everybody. Hi. 我昨天去 Glacier， 大家有听过这个品牌吗？我昨天经过的时候有够兴奋的，因为其实听过他们很久了，但一直都没有试过。我买了一个这个 Perfecting Skin Tint， 另外买了一个这个 Cloud Paint， 是一个腮红。最近皮肤真的有够差的，你看。有吗？看起来有擦吗？看起来是不是有擦跟没擦一样？真的是非常非常少的 coverage。今天呢是我们在纽约的第三天吧。我刚刚跟艺人在吃早餐的时候，还突然发现，原来今天是我们两个在一起六周年的纪念日。我完全忘记。所以呢，其实我们今天没有什么特别的计划。哦，有啦，我们今天晚上订了那个 Broadway show。来了几天，其实我觉得这次我对纽约的印象是比之前还要好蛮多的。可能是我这次来，然后有一点点被 SF 给吓到，就我觉得天哪，旧金山怎么可以现在变得这么的 sketchy 呢？ Happy anniversary， 新疆 always one， you're welcome， thank you。我可以把它折成花。你把我说把 pad 折成花吗？你想看吗？没有，不用，不用，不用，你看，吊花。Rolling。Hello everybody， 我现在就是坐在这个床上，感觉很像要接受一个什么很厉害的 agent。那现在呢，是伊恩用他自己的相机在来拍我的。我们这次在纽约大概来四天，然后因为都是 domestic flight 嘛，所以我们这次在打包行李的时候有一个非常大的原则，那就是轻便。我们打算轻轻的来，然后也要轻轻的回去。所以我这次就没有带我平常用那个很 bulky 的大相机，而是我带了这个 Sony 他们家最新的 vlog 相机，叫做 ZV-Yama2。没错，就是我手上这台非常可爱、非常非常漂亮的白色相机啦，还有一个蓝牙的手柄 / 脚架。上面有一个这个白色的某某麦，它就是做到一个防风抗噪的一个收音小工具。身为一个平常就在拍 vlog 的人，其实我对于 vlog 相机的需求是很简单的：第一个要轻便，第二个要对焦快，然后第三个是画面构图要漂亮，然后当然第四个就是收音。这一台 ZV-Yama2 跟上一版的到底有哪些不同呢？他们这次升级总共有几个重点。首先第一个是它有超广角的 18mm 镜头，所以我这样子拍 vlog 的时候就不会好像整个脸就直接塞在那个荧幕里面，而是可以捕捉到更多 vlog 里面会看到的那个环境啊，还有人，然后这样子整个画面构图就会看起来不会的这么的拥挤，而是视觉上会比较舒服一点。第二个是 multiple face recognition， 如果你在拍片的时候有人从后面走过去，那个相机它会自动的侦测到后面那个人的人脸，并且你在画面上面就会看到有一个那个框框在那个人的脸上。另外还有一些像是什么 cinematic 的 vlog mode 啦，可以拍到一些看起来很厉害的 B roll 画面。这次的麦他们有升级到有一个智慧三单元的麦，所以它可以自动辨认拍摄的主体在哪里，然后变换它的收音的方向。那今天接下来的所有的 vlog 我都会用这台相机拍给大家看。那我们晚上可以再来分享一下今天新的。That's cool. I did what I supposed to. There's nothing left for me to do. So now I'm poking out my head through open windows. 'Cause that's what I feel like.SOHO 这边的一个假日的市集，rings, and these are like adjustable, so okay, you can basically change the size.
like silver. Yeah, I mean, I start looking into silver. Yay, it's a success. Our salads are really nice, the freezing is great. For some reason, we just didn't meet up. 然后不知不觉他也搬来纽约两年了，我也去香港四年了，快五年了。时光飞逝，好恐怖哦！我今天来这间餐厅呢，叫做 Lucien， 然后是纽约一家蛮有名的餐厅。我也是因为一个 influencer 才知道这间店，然后我就 bookmark 了。哦，他偷偷在关注其他 influencer， 他没有看我的影片，你知道吗？哦，真的吗？我不是看 influencer 找到这家店，但是你不要逃避问题，你没有看我的影片。I'm happy on my own。Wow, eating breakfast all alone. Fewer dishes to be done. I'm never running behind.刚刚在地铁上面才发现，原来伊恩的信用卡还开着，就是在我们刚打保龄球的那个 bar 里面，所以我们又重新再搭了地铁，又跑回来这边。然后就有刚在 bar 的时候，他就说 ，Sorry, we don't have this card. Are you sure you open the tab with us? 然后我们就说 ，Yes。前面就是帮我们 handle 的那个人，他可能忘记把我们那一单放到电脑里面。总之最后的那个 staff 人非常好，还是帮我们解决了问题。然后我们最后还一起干了一个 shot， 一起干杯。看时间有点不够了，我们要再冲去 Broadway 看那个 Wicked Show。Go go go！Let's go. Yeah. 你觉得怎么样？好看吗？他们唱得很厉害。我中间不小心打了一下瞌睡，现在心里有点良心不安，但是必须说蛮好听的。I wanna be popular. Popular. 这儿你给我先吃。回来路上因为肚子又饿了，所以我们又去买了披萨。这个是我们两天里面吃的第三餐的披萨了。然后再给大家一个 review。嗯。然后他们想说我没有要听耶。这去 Costco 买就可以了。下午吃的那间叫什么 ？Skippy？ 哦，不是 Skippy。Scars。很好吃，那家真的真的赞，好吃。Okidoki， 大家好，大家好，大家好。哎呦，我们六周年在纽约的一天，你给今天打几分？20分。嗯，满分几分？10分。哇，你可以这么高啊！哦，顶拐啊！哦，
我们来回顾一下我们今天到底做了什么好了。我们早上呢先去了一个简单的 flea market 啦， and then we went to watch Wicked， 然后跑到你的脚身上有好大的水泡。哦，对，你们想看吗？哇哦，这个是 OnlyFans， 你需要配。今天呢，其实一整天基本上都是用这台 Sony 的 ZV-1 Mark II。首先在这几天用下来，我觉得这台相机有一个很大的优点，的确就是它的体积小啦，并且很轻便。因为它有拿过我之前别的相机，那真的就是比较 bulky， 这台就真的比较轻松跟方便。那另外呢，因为它广角镜的关系，所以在自拍的时候，就是手第一不会太酸啦，然后第二整个画面其实有很多人在里面，也不会显得好像就是很多个头在画面里。哇，New York City。哦，然后很多人称赞你的相机，说：“哦，这相机是哪里来的？”啊、对，哦，好酷哦！对，因为我们今天碰到很多他的朋友的朋友，就是我本来也不太认识，然后我就是还是会拍一些 vlog 嘛，然后他们就会问，然后我就很不好意思。对啊，camera so cool。当然，如果你本身对于影像的一些画质跟品质是非常在意的话，你当然可以考虑更中高阶一点的相机，像是 Sony 的 A7C， 我印象中也蛮多人在用的。但如果你今天只是刚刚开始要拍 vlog， 或者只是单纯想要记录生活的话，市面上的确会有很多不同的 vlog 机可以选择。客观来说，当然各有各的好，但是我觉得以画质跟就是功能性来说，我觉得 Sony 的确是蛮优秀的。那这一次的升级，其实我觉得又优化了我之前对于 Sony vlog 相机的一点小的 concern， 就包含可能人物对焦跟收音的部分。如果大家最近有兴趣想要买一台 vlog 机的话，我觉得不妨可以去店里面也看一下，然后也稍微比较一下哪一个比较适合你。但这台 ZV-1 Mark II 我觉得的确是大家可以纳入考虑的一台。我们刚问了 concierge 说，因为我的脚不是起水泡了吗，然后想要拿那个 OK 绷把它贴起来，到现在多久了？半个小时了。已经半个小时了，无声无息啊，无声无息。好像我们要牙刷也等了两个小时。对。我是不是去楼下拿？你要直接去楼下拿吗？哇，真的40分钟了。Oh no， 我现在真的走路是有点困难的，因为真的超级大一颗水泡，它快跟我的脚趾一样大了。Popular。Popular。You're gonna be popular。非常的自豪，他身上的这一件防弹外套，是防弹吗？他不是防弹外套、啊，不会防弹。你射我的话，我就是。Oh no！ 但是那时候 Cynthia 就说，我得去拿几个 playbill， 那我就说，其实我已经有 playbill 了，因为。We put up, you know, it's a shutdown. Come from nearly good mood, don't go shut down. Nah, you don't wanna be on my bad side, that's right. I'm sliding through a bunch of wannabes, I wanna be me, me three. If I was you, been around the world, pros on your go. VBS is reinvested up. Need a lesson, see the dresses, see the dresses to the right. We requested up. Rockstar, I'm around here, say bye to the paparazzi. Get my good side, I'll smile for you. No, it ain't fair to you, scaring you like what now, black pink.In your area, that area's been shut down. It's a shutdown, like you want budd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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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on't sleep, baby. 사랑한다고 말해줬다면 믿어줄 수 있겠니? 넌 오직 상처만 받고 있었지. 미안해, baby. 네가 없는 현실 너무나도 비참해. There's no one, 너 같은 너만 고통받고 있는 게 아니야 나도 아파, yeah, baby. Baby, I owe you, means I love you.